卤得很入味，很嫩。哦，谢谢老板。哦，赛赛林赛林。哦，谢谢。哦，真棒哎！自从我推出这个巨无霸空肉饭以来，还没不算成功过啊！我跟你说，我一定是第一个。对，我也是希望你是第一个。谢谢你，谢谢。三二一，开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先拿这个好了。这个荷包蛋我看超久，感觉真的很好吃。有很多小观众在旁边看我。卤得很入味，很嫩，软硬适中。第一次坐在路边这么多人看我吃饭。嗯，边聊天边看我。23而已。如果爬到53，再跟我说一下。好，现在32。那起来站一下。好。站着吃。那站着吃啊。就跟不一样。体重对呀，没有二十二。分吃完，没有你完全没有压秒，超快！我提前20分，随便你先。老板的手臂啊，42分32秒。